大家好，上一课给大家讲了项目架构的搭建，然后我们这一课来认识一下安卓应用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技术点，就是内存的管理和优化。安卓内存的管理和优化，说到这一块，在每一个开发的技术语言当中都会存在的这样的问题。那在我们安卓项目应用的 APK 当中，如何去解决和优化及其管理有限的内存呢？好，那这一课我们来认识和学习一下内存优化和管理。内存管理是软件开发行业一大技术难点，也是处处需要注意的技术要点。所以，内存优化的措施和策略也非常多。在我们开发过程中，要学会正确的使用安卓系统分配给我们有限的内存，正确使用每个空间、每个资源，保证我们应用的流畅。好，接下来我们认识一下内存泄露和内存溢出的概念。安卓为不同的类型的进程分配了不同的内存使用上限。如果程序在运行过程中占用的内存大小超过系统分配的内存，这时候就会出现什么呢？内存溢出嘛，也就是说不够了，它溢出了，相当于一杯水倒满了，你再倒，它是不是就溢出了？就这个意思。好，安卓应用在运行过程中，如果所引用的系统资源或者对象资源使用完毕后没有及时回收或释放，或者进程在运行过程中一点点积累的内存超出了系统分配的内存大小，这时候就会出现内存泄露。好，内存溢出必然会导致内存泄露，但是内存泄露并不一定是内存溢出导致的，所以说这个从属关系大家一定要理解。不管是内存泄露还是内存溢出，都会被系统怎样呢？杀死掉，自己的进程就会结束运行，但不会影响其他进程，这是安卓的一个特性。好，第二点，安卓中容易出现内存泄露和溢出的原因有哪些呢？三个，第一个是资源，第二个是代码，第三个是 UI。好，这是优化策略，是针对上面即时回收啊、关闭啊、即时解绑啊、资源即时复用，尽量复用且少创建资源。这是出现的原因和策略。好，接下来我们就根据代码来认识我刚才说的这一堆原因。好，第一个我举的例子是什么呢？Bitmap 吧，test。好，第一个 Bitmap，这里大家看到没？Bitmap，我创建了一个 Bitmap，不管是 Bitmap 是怎么创建出来的，引用都是正常这样引用嘛，是吧？大家看这个代码是不是存在一个问题？我这备注都给大家写了，创建的 Bitmap 未及时回收。那这样的话，我们在引用的时候是不是都要给它去处理一下？这个处理怎么处理呢？就是说你使用完毕了，要给它及时怎样的回收吧？及时回收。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是说，在最终这个资源引用完毕后，抽验室为什么加抽验室？因为创建 Bitmap 是一个非常耗时的操作，它有可能出现的问题，所以这一块有可能内存溢出之后呢，这个 Bitmap 对象我定义到这吧。好，使用完毕之后，紧接着有两种方案啊，这有两种方案。方式一呢是 Bitmap 即时回收。你如果害怕这个资源，在回收的时候影响界面展示，那还有一种做法是什么呢？放进哪呢？放进系统缓存当中，磁盘缓存当中，也就是放进 LRU 缓存当中。这是两种策略吧。好，这里我们就拿最简单的一种处理办法是什么呢？就是回收掉。好，我们来看一下回收一样的吧。为什么我这里打错开始？因为回收有可能会出报错吧，是不是？那这里我们就判空一下 bitmap 不等于 null 的基础上，然后我们给它点 recycle 掉。好，直接就不会出现内存泄露和溢出吧。因为你创建 bitmap 有可能是多次创建，
这里我只是给大家举一个例，你比如说在 list view、get view 方法当中，它循环列表的时候，它有可能出现多个，这个时候你再去不回收就会出错。这样的处理方法是不是得到了线程安全？这个问题就解决了吧，并且内存已经及时给它释放了资源释放了。好，紧接着我们看第二个，注册的广播未及时这个取消注册。看我这里给它。Uncreate 里面注册了一个广播吧，是不是广播？然后这是广播对象吧？那这个取消在哪取消的？在哪取消的？是在 On Destroy 里面不用的时候，界面关闭或销毁的时候。销毁这个取消怎么取消呢？一样，对这里操作资源的东西，我们一定要打上车开始，要养成这个习惯，不然你界面在运行的时候。压力测试的时候，到处出现崩溃。这崩溃是一级 bug，是严重影响使用的一些问题，所以说是不可以容忍的。所以说这个时候，bug 层级是优先级，严重性比较高，所以说我们这时候处理也要谨慎一点，叫取消注册，叫 unregister 吧。好，register 要的是这个吧，广播。这个广播那好说，那我们这里就给它定义成全局的，我们把这里给它放到这儿，这里就是一个优化策略吧，这就是取消了吧，我不用说及时取消。如果说你不执行这句话，不执行这句话，出现什么呢？它就是会出现内存泄露。为什么泄露呢？因为你这一块注册，它相当于一直在注册，即使你这个已经回收了，界面关闭，activity 关闭了，但是它这个资源依然存在于这个进程当中，所以说它相当于在 C 当中就是个野资源，在 Java 当中、安卓当中相当于是一个未释放的多余资源，所以说就会出现内存的泄露，这里取消就可以。我们再看一下空间布局，空间布局呢，这里我写了。注释说什么呢？布局层级过深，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布局吧。这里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放大看一眼。好，看到没？这是通常我们大家都是习惯性的，包括我最初写程序、写安卓程序的时候也是这样的习惯。反正就是 layout，我随便套，无所谓，不会顾及这么多。你看 button，每层都有一个针对的一个吧，是吧？这个资源，这样的布局呢？有一个谷歌当中建议有一个原则，什么原则呢？就是 layout 层级不宜超过三级，这一级、这一级、这一级，最终到这就结束了。从这往下就应该是子布局了。所以说，这时候再往下套布局，这个就会影响我们内存加载的速度和内存所分配的大小，就会占用过多。这个时候就会影响我们的界面的流畅度，就比如说这个 activity，打开它的时候，光绘制就得绘制半天，这个时候是不是就会有可能会出现内存不够，或者是 ANR 了吧？就应用界面绘制超过5秒，就会出现 application not 那个 reference 吧，就是关联超时，应用关联超时，这时候会就出现这些各类的问题。所以这个布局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我们具体布局怎么布呢？全用 relative layout 布局里面的层级，把这里面应该都调出来吧。调出来之后，你这个时候假如说它的位置，你就跟 relative layout 相对布局，这个时候应该布局起来非常容易解决这类，就是位置不正确的一些空间。好，这时候我给大家移除一下，这是多余的吧，干掉。这就是相当于简洁多了吧，层级少多了吧，这就是我们需要的一个效果。说到这里呢，那我们布局优化也就这样，通常就大家做的时候稍微注意。好，接下来看 IO。
我这里注释这个写着一堆代码，存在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资源创建完毕后未及时关闭 IO 流，是不是有这问题啊？好，那我处理方案还不是，是不是还是一样，在这儿开始上，这里异常给它打印出来，异常打印出来，那我还是要判空吧？你不判空，万一出现控制时间怎么办？是不是？不等于 no，万一 try 里面走报错了，这时候你最终 finally 不管你是走 catch 还是走 try，它最终走完都会走到 final，所以说你这一块有可能会出现控制时间这样 close 吧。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资源一样吧，不等于 no。是一样的，close。哦，这就处理的非常好了吧？这就是 IO 流，一定要及时关闭，及时关闭。再次提醒大家，一定要用完及时关闭，不关闭这会绝对会出现内存泄露这一块，因为它 IO 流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资源，占用整个系统内存当中。好，我们紧接着看 O Object Test，这里。大家看这个代码是一个什么呢？创建对象放进集合吧，这个呢是字符串吧，创建的一些自定义空间吧，是不是？自定义空间 button 放在这，我这个全局是一个 scroll wheel 里面嵌套了一层 layout，给 layout 里面这一块是 new 了这么多 button 放进去，这话会存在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并在界面销毁时未及时清除和释放，就说你这块你有这么多对象，你有了这么多对象，在资源不引用的时候，界面这个界面关闭的时候，这些 button 是不是还在这个里面呢？这时候多打开几次，关闭几次，这是不是就出现内存溢出啊？所以说，我们这个时候在界面关闭的时候，怎样呢？是不是把这个清除掉啊？是不是？好，这里还是一样，大家一定要养成这个习惯啊。对于操作资源性的代码，一定要多打 try 开始，这样的话能防止你出现一些莫名其妙的错误。好，这样的话，我这一块儿，首先你这个是 activity 的布局，所以说我可以把你定义成全局的。这样的话，我这一块是不是可能 clean 掉？肯定 child 吧，remove 吧，remove always，这是不是就一下它的内存就释放了，得到清除了吧？好，这是我们一个，当然了，你这一个资源是一个网络请求，这是我是模拟的一个数据网络请求，这个就不说，这个一会肯定起线程去网络获取，获取回来之后拿到数据给这边来去创建，我要刷新界面。这刷新界面不引用的时候，及时清除。紧接着我们看静态类的使用，静态类使用。好，这里我是有一个，把这个赋给赋值。好，赋值之后，这里有个线程，线程它这样当中判断了这个资源引用的是一个系统资源，这样的话也会存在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因为它 static 生命对象的生命周期比你生命周期还要长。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在界面关闭的时候，要把这个资源给它怎样呢？等于 null 吧，给它清除掉。这样的话，系统就会把这个对象回收。否则的话，你这个对象存在的，因为它在线程子线程里面，所以说它的使用生命周期比你这个还要长。所以说我们。要及时给它回收，回收之后系统检测到它已经为 not，它就会自动回收吧。这是静态类，静态类一定要记住不使用及时之空。好，这是下面是 string 字符串，每次这个大家应该是最常见、最常见也是最不注意的一点。字符串每次用加号连接，未使没有使用这个 string buffer，每使字符串每拼接一次就会多创建一个 string 对象。大家看这一块代码。
是不是？我想追加，追加一块字符串，这样的话，使用完了之后，这样的话使用是不是就会有问题啊？应该正常应该怎么使用呢？上面给大家定义了，用什么就什么呢？String buffer 吧，String buffer 怎么使用？String buffer 是一个构建对象，所以说这一块它是相当于可以追加，这一块就不是这样引用了。正常引用应该怎样呢？它就是不是有个追加方法？append 的，append 的什么呢？你要追加的内容是不是在这？好，那我就给放进去。那我打印的时候，只打印一个吧。toString 好，这类的写法就是非常完美。它相当于只创建这一个对象，而刚才那种写法呢，你每一次 for 循环一次，它相当于多创建一个 string 对象。这样的话，你创建10次、100次，这样的话就会多创建那么多对象。每创建一个对象，就内存之前给大家说多少 byte，那这16 byte，你想想，一多的话，是不是占用内存就会非常非常多？你一个项目一大的话，到处这样应用的话，是不是就不计其数了？这样应用就是非常完美推荐的一种方式。好，这是我们 string 的一个拼接方式使用。好，最后一个看一下现成，我这里是不是 onCreate 里面去调用了一下这个？线程当中获取数据，get data 里面有一个线程，就是说这里模拟网络请求，得到数据之后，如果说它失败了，我就会发一个 handler 吧，失败就会发个 handler 吧，handler 干嘛呢？handler 里面我就是再次尝试获取一次吧。好，这是我的一个处理方式。大家看这个简单的逻辑是不是存在一个问题啊？什么问题呢？是不是死循环呀？万一你这边网校获取失败，一直失败，那你是不是 cache 里面一直发，超过5次，这个时候就会界面出现明显的卡顿，超过10次，界面绝对会出现 ANR，或者是说界面出现 OOM 内存溢出，因为你这一块不断在发 handler 的，不断在发 handler 的，要么有两种处理办法，一种是什么呢？一种是判断次数，就说你获取，假如说出现异常，获取频繁获取几次，如果几次还失败了，就停止吧，隔一会再请求吧。判断次数，如果超过规定的次数，则暂停请求。暂停请求吧，不可能一直这样请求吧。第二种处理办法是什么呢？第二种处理办法，第二种处理办法就是说，立马结束，不涉及到一些界面非常重要的信息，或者是说这个数据以后手动让用户再次手动去点击的时候，这时候我就把这注释了吧，注释了吧，或者不注释也行。界面关闭的时候没有请求出来，界面关闭的时候还有一种处理办法，就是什么呢？就是说，点儿 recycle all back，是有 recycle all back message，全部给它清除掉，信息全部清除了吧。每一次使用 handler 对象都要判次空，如果不等于 null，好，再次使用这一块不但清空了，并且它致 null 了吧。好，这两种方案是不是都是非常好的？一定要记得每一次使用这个移除消息、队列消息，是不是把它所有的都移除了？啊，这是就是我们通常给大家讲了几种注意的内存泄露和内存溢出的一块注意点，大家的写代码、写程序一定要注意。好，最后给大家总结一下，就是内存使用的原则。原则是什么呢？就是两点，一个就是说不要做你不必要的工作，就是说刚才我就比如说死循环那个，还有 handler 那个。第二个是不要申请不必要的内存，就是 string buffer 这个大家刚才看到了 string buffer 这个就是申请不必要的内存嘛？你刚才写这个 string 是不是？这就是我们一个内存溢出和内存泄露。其实内存溢出、内存泄露是一个非常庞大的一个工作量，这个需要和我们开发当中具体去注意这一点。好，这就是我们要讲的内存优化和管理的两种概念。下一课我就给大家讲一下
哎，提不起，如何去使用？这一课就讲到这里。